out 了。out 了。out 嘛 out。哦，对，有楼上一岁的。小雨断线了。我看你的拍子，看你的拍子。你就是多粗的线，你知道吗？线距是多粗的，就是0.66还68。我都帮小雨绑最细，0.61。拉起来是什么？下次断线了，马上帮你。我帮你绑这个肚子菜也是，上面有金属的金条。太怎样了？大起来，空空的。这叫声音，声音就很爽啊！你还容易压他的。女的都拿给教练绑吗？多少钱呢？200。下次有时间等的话，就拿回来当帮你绑，不用钱，知道吗？你看小雨的都我绑的啊，小雨没有，他这都我都没有绑，他这都不是金属线，他这个是最细的线，你看他是不是不流细？那细跟粗细很多，细的线它的弹性比较好，碰球也好碰上，它的声音会比较清澈，粗的声音没有那么亮，打起来没有比较不会荡荡荡的。打就是要听声音很过瘾啊！棒棒棒！他的24磅，你要几磅？准备换你打了。跟你们两个，别家跟你们打，我是年纪大的。
就打左右，前后让它跑就对了，知道吗？年轻的也一样，就是说年纪大比较跑不动，年轻的都能杀就要杀，知道吗？漂亮。他五年级，于雅玉是四年级。漂亮。加油加油！每场平均都打啊，把球送到后场。16哎，好，现在从零开始了。17-17。不会了，他这个追得回来了。谁断线了？你俩断线了吗？没有了。没有了。那个还好，那个没事。那个要被罚。加油！加油！最后球决胜分。